小朋友，我们一起来学习。认数字，14，三条鳄鱼，请跟我一起学英语。Three，闯关游戏开始了，小朋友找找看 ，30在哪里？30，动物，猫。喵喵喵！我是小猫，我最喜欢吃鱼。大象，我的鼻子非常长，耳朵非常大。请跟我一起学英语。Cat，